大家好，我是老戴。今天我们讲讲我们为什么要去做原始森林里面的茶树。可能大家听过一些加边古树、加边茶，为什么加边古树、加边茶的价格，我们就以义乌来打比？就比如说刮风寨的加边古树就值1000多块钱1公斤，刮风寨那个原始森林里面的茶树就要4、5千古树。所以说这个就是区别。第一个口感的问题，它的价格相差这么大，它的口感也是相差很大的。其实我觉得加边的古树1000多块钱都不止，在好的生态里面才会出好茶。所以原始森林里面的这些茶树，真的所有的植被混生，它的生态环境好，